专业的，你啥子专业的？你啥都会。不用羡慕啊，不用崇拜我。每天开着小货车穿梭在大山里，从下午一直卖到天黑才回家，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我冲锋衣又穿上了，好冷啊！这天真的是阴晴不定。那个娘娘在那儿钓鱼，我今天也把我杆儿拿上的。我卖得到货我就卖货，我卖不到货我今天就钓鱼，总有收获噻。走，出发！看到没有，人都在地里面，我们来早了，他们都在干活，所以大家卖货的话一定要瞅准时间。我拉起噻，他弄了回去了，哦，我看哎，挖去多少斤大的？这个好重噻。那我就好发了。这咋多？我们这啊！哦，你背翻了，你背翻了，我翻。耶，我大的。你们这是哪个房家？是房价。我属牛的，晓得吧？我劲个大。啊？我属牛。牛啊！有个汉子又高劲又大。怪不得我属牛的。啊，那我哈，我记住了哈。没事吧？不着急嘛，我先给你端过来。二等登上了。看那儿有个摩托车。我走了。娘娘，你把鸡蛋换，我一个鸡蛋换你的摩托车走了哟。哦，它也不是圆的。啊，不是圆的，我拿个给你。它不宽的面啦，我的面还有它是这种宽的啦。还给我挑的。它这个。这个啥子？贡菜。有啥个把竹笋吧？哦，有。竹笋有。哦，那个有是啥？可口面。给你算80块钱嘛。哦，对。给你拿个这个算90。这10块。我的小的。有小的。我都不吃哦。有小的17。不吃狗了他妈的。狗吃这个不噻？毛了。这个那拿到嘛这个。就是拿到。拿到你给他买火腿肠嘛。因为他还想吃什么？你宁愿给他吃鸡脚脚都不给他吃火腿肠。包蛋。10个啊。你吃的时候要给毛儿吃点不噻？毛儿都没吃干这个。给他弄杯酒嘛。鸡蛋都说到他都不吃嘛，那绝版蛋。这边来给你拿。来。对的吧？我把你当个到。没有哦，你快回。走吧，没得人，等了10来分钟了。在这儿又卖了11块钱，餐蛋，水厂餐蛋，走了。我是说上你们这个高头去，咋没得人？都去做活路去了哈，都没在。够了吧这个？要不完。要不完哦，那就好。我还拿不够。11的火锅料火锅料25，就是36的一袋整整23，36的23，59块钱。那你手咋冰的呢？扔了。我就从这个时候开始，是这4月份的哈，就开始收冰了，要冰到明年4月份。你是冰的了，脚手都是冰的。来这个。
走，你们走这儿上去嘛。要近些，嘎，走那边要远些。你要腌腊肉了呀？你不说不一样，没啥子？再听见？醋啊。出来你。蹲到这儿，你敢屙尿，你不求了。啊，不得哦，6包不多还回去嘛，我要买整整。整整。还有啥？23加23加35加14，91块钱，拿90块钱嘛。还要不完？没要完。剩了嘛？不要用的。要用完。一共115。我叫你去哪去？你给娘娘掉下去。不行，不行，不得行，这个重的不得了。我那个被他背。你把这个提上。你把这个提上。被他背的。他把这个给你提下来，搞快。哎呀，你好棒棒哟，好厉害哟！大力士嘞。要吃不大等就不要。给你带点烟。来。没有鸡吧？那个3体皮嘛。他爱吃面，要不要换个这个吃哈？哪一体嘛？搞一下啊。先放这儿，你还要啥？14加9块加115，一下134啊。如果是不放盐的要搬回去。包不涨的1分钟那些涨2个3个。咱们重新买一个嘛。你看嘛。我这个包包有点瘪，全部我这来，我都胀不烂。那就3个给我先。南区都买了钓鱼。那我们走了。好，技术好的很，专业的，拿到。你是专业的，你算专业的。是不是嘛？你真的是。我的妈，你有点快，你好厉害哦！你啥都会。不用羡慕啊，不用崇拜我。划了船呢还达不到的话，我就不干干人了。你来做啥？你要钓鱼吧？给我们？我不要。天！谢谢，你划船过来专门给我拿菌子啊？天，谢谢，这把你咋做啊？还划这个船过来给我拿菌子？要得，我就说你不是去耍嘛。南区掉了，去买货。走，奶奶，菌子还有吧？有就只有嘞，有都是碗点的碗，这样一点点，那样一点点的碗。杂卷啊？哦，杂卷儿，哦，青冈砖和到那个都是油布。我要点有红贝贝。青冈卷要点。青冈卷。哦，这个还可以。天，你这红的好干哟！干净。这个真的是干净的。
要这样子多好看。你这个弄得这么干净，每斤都给你多上每斤给你多上2块哈。我们家买菌子，人家那个来一来就说人家都有的，我晓得你弄菌子弄得干净的很，他说我都是弄不干净，总觉得看起来不是看过年一样的。3斤9两，哦，算4斤嘛你说的，1斤3两这个。买那可以当了。没有，真的这么干净的这个。天哪！刚刚那个菌子真的弄得太干净了，吃的时候好吸血。你要啥，娘娘？方便面，袋装的。来嘛，我给你扫。你也是个社恐的人。几块2块。婆，你买啥10块钱把。这个没得了，2个是一样的，都是中间挂面哈。我还看你，他把面。好，我给你拿。你吃了饭了吧？没有。哦，韭菜椰子面。得行哈，我给你装到。好啊。你慢慢的哈。炒点东西哦。走了。来嘛。咋去的噻？打开耍嘛。天啊，人到这个时候。哎。哦，那快来。微辣的哈，这个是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在那边。打牌来的哈。打牌就是看不起。看到这个时候啊。给我当球员，我个人一国的打牌。哦。问题。好，你住下头的？哦，走了哈。不是2斤了，18块4，18块钱。把这个跟他买斤。好。来几斤？18块8块。来。我这是块面，来到了老子又煮他妈的啥的。那我不是有面吗？有啥面？面条、面粉都有。对了，那面我下锅那个面。就是啊。8次面呢？就是啊。多少钱一把噻？10块。没得那么大的嘞，我们就这种。你一个人在屋头吃了好多哟你。我那一把面细灯儿的呀，不大都烤到。你光吃面哈，在屋头看东西了。我这个加上。好。你慢慢点哈。走，我们也回家。钱说实话不想说，懒得说。顶了天1000，钓鱼也没钓到，买钱也没买到，真的是。这一天天了在干啥呀？回家把菌子装起，不带水我弄烂了。走，挂掉了，兄弟姐妹们。